你知道今天我们要去的酒店是什么名字吗？我知道，这个酒店就是传说中的霄云大酒店。哎呀，此等美景，夫复何求啊！师傅，福儿，你今日有此等眼福，都得谢谢爷爷。是，来这儿都是爷爷的主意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这里跟过去一样。对，爷爷当年曾经来过这儿，是吧？对。哦，啊，真是好天气啊！啊，那这得拿 OPPO Reno 5 Pro Plus 来记录一下，据说非常了得，真可谓富丽堂皇。对，这人像功能也是不错。呀，师傅还拍我呢。对，徒儿，你在这摄像头里真可谓盛世美颜。哎呀，到了，到了。爷爷，您慢点。真的是气势宏伟啊！霄云大酒店果然直入云霄，哈，有气势，有气势！来来，帮爷爷把门打开。你看这酒店布置的，哎呦，这门可长啊！请进。叮叮叮叮。有点节日气氛啊！欢迎来到霄云大酒店。你们能把单位的名字说对吗？一个大酒店，一个大饭店，到底吃饭还是喝酒呢？听我的口令啊！大酒店，来，预备，走，三二一。欢迎来到霄云大酒店。跪下跪下。这个姑娘看着好眼熟啊。这小伙子长得也是英俊漂亮。哎，都这么说。假象都是假象。年轻人，哎呦，你怎么可以穿这个蓝裤子配红袜子呢？是我哥让我穿的，本命年。来，行，你给我吧。咱们这边办入住。好，来这边请。哎，是干什么，徒儿？你们对客人都这么热情啊？啊，对客人非常热情。您好，经理在吗？老板，欢迎三位，我是霄云大酒店的何副经理。很高兴为您服务。挺好。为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房型好吗？我们一共有三种房型，一种叫富丽堂房，6666。你这是福兰的酒店呐？一种叫做金碧飞房，是7777。金碧飞房的。还有一种叫防不胜防，一共是8888。这请问三位要住什么样的房型呢？我想住地下一楼可以吗？ B1 负一楼可以吗？您的气度非凡，我确实是想满足您的所有的愿望，但是呢，地下一楼呢确实是我们的员工宿舍，我们是不方便安排客人入住的。那这样好了，苗总，苗经理，苗经理，瞧瞧这经理。Welcome 霄云 Big Hotel。Welcome to 霄什么 Hotel？ 霄云 Big Hotel。你也是经理？我是酒店的总经理，对。何经理，这几位有什么用？这样的，他们要住地下一层，这个怎么办？我想一个节日的愿望，请您通融，房费付多少都可以呀。啊，
好，没问题。但是地下一层环境一般。等会儿我给你打个节奏，你按照节奏说。所以呢，我们那个给大家打个半价。现在还剩 B101 和 B102。我101，他们就102吧。我为三位登记一下，好吧？好好。从这位先生来，辛苦您。您的名字是？真调查。您的电话？123-1234-1234。好的，这位是您的孙子。孙子，对，是我叫福动物。您的职业是？在下的职业是资深 UP 主，就是拍小视频的。哦，资深 UP 主。我这个孙子这很有名的，他的账号就叫。你们应该都听过，叫神奇动物在这里。不错。那你现在是 UP 主图？我现在是小 UP 主，小 UP 主 UP 小主。那我给大家提示一下，因为我们酒店呢是晚上0点到第二天凌晨6点要宵禁，这个时候呢我们会关闭大门，关闭灯光。0点到6点。对。因为我们酒店到夜里呢可能会有一点点奇怪的声音。宵禁。我私人给您准备了一些耳塞哦，如果担心的话呢可以戴上这个耳塞，晚上睡觉就会更加的。那我们就带大家去入住了，好不好？好的好的。来，先生您这腿不方便，要不要我背您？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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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你们忙吧，我自己走不动。哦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怎么，这位先生，我们认识吗？哦，那不好意思啊，可能我是认错人了。嗯。贺经理。哎哎。和往常一样，不用给我送晚餐了。但是今天晚上给我送一些茶。好的，到我的私人会客厅。好的，没问题。行。哎，这位是你们的老板吗？啊，是我们老板。老板，对对对对对。叫什么？他叫什么？他那么嚣张，叫什么？告诉我。甄霄云。甄嚣张。甄嚣张。就住哪屋？你告诉我。他有自己的会客厅，他不住这儿，这整个 building 都是他的。我不走了。叫他有点眼力见。住不住了。叫他有点眼力见，以后别跟我爷爷他们。Surprise, everybody! 哎呦，哎呦，家伙！哦，你是张水手吧 ？Yes， 你长得很俊啊，那大爷真有眼力劲儿。带我去负一楼。哦，走走走走走。哎，爷，大爷，你怎么往那儿去啊？他住 B 一层，他住负一层。对，哥，我出去溜达溜达啊，拜拜。各位，这边请。好，好，好，走。您请。各位请。啊，谢谢。您请。你先进去。您是客人，您请。我在你面前，我哎呀，麻了。看我们的服务态度怎么样？好吧。非常好，非常好。一脚把客人踹下地下室。爷，101在这边，咱们是101102。哎，您在这，您慢点啊。
呀？甄先生，甄先生，甄先生。冷静，让直系亲属先进。放开我！爷爷，爷爷，爷爷！几分钟没见，你说了，你说。哦，这个可以。你怎么就走了呀？黑发人送白发人。王大跟文艺片那种，对。怎么了？发生了什么？发生啊、哦？什么？爷爷？青奢年间，百姓安居乐业，世间一派繁荣。盛世下，文人墨客不断涌现，所有的名流雅士都汇聚在了江南。其中最为世人追捧的是江南四大才子，他们各自引领一大流派，在一众文人中独领风骚。青奢24年1月7日，众人齐聚江南甄府，召开曲水流觞诗会，让我们以茶代酒，以诗会友。曲水流觞就是江南文人最盛行的一种文雅之习。大家围坐在河曲两旁，将酒杯放置在河流的上游，茶杯顺流而下，随机停在谁的面前，谁就要取杯饮酒。假机随机啊。我觉得这位仪表堂堂的少年说得非常正确，你应该就是张才子的掏书童吧？正是在下。今日初来乍到，不如大家先做一下自我介绍吧。我是这赫赫有名的张才子，这说明我是你们都认识的，我就不介绍了。哎，谢谢。我是一位大才子，我的文风非常之温柔，我就是一朵穿着衣服的云，穿着衣服的云。每当我微醺的时候，我就变成了晚霞啊！谢谢各位啊！好嘞，哇，好浪漫啊，好喜欢呀、啊！厉害厉害！不，别吐啊！哎，还有我们的甄才子啊！我呢就是甄才子，我饱读诗书，各位应该也在很多书刊上看到我的文学作品。这是我们家主人，甄才子。喂，你看这位是看着这么隆重啊！虽然我穿得非常像一个主人，但是大家看我的身材，您的身材非常简约，这是一个，我是保护这一方平安的和护院。这是一位自学成才的保安大哥。您是？我是新朋友。不是介绍身份，是介绍你本人。你就叫新朋友、啊、哎，我就叫新朋友。好，新朋友，哎，欢迎。但我又不是新朋友啊。你又不是新朋友、哎、因为我是甄才子的老朋友。是的，因为我跟甄才子自幼相识。那我在这个院里什么工作呢？看我这一身，对吧，穿的比较有文化。比较有文化？对，比较有文化。你是不是打底穿多了？你为什么写这么大只啊？不是，你们俩，他是护院吧？对，真的，他好大只啊！我也就录了几季了，终于遇到胸比我大的了。半头肌，哇，厉害！真的吗？大胸护院。没有，可能是因为我今天穿了秋衣。哦。
对。然后呢，我现在在府内呢做真才子少爷的启蒙老师，对，是位先生啊，先生好，哎，先生好，先生好啊，对。我是尘世间一迷途小马夫，下马问前程，相知有几人？今天很高兴能够受到主人的邀请，来参加这样一个具有特殊意义的文人集会。哎呦喂，你看你这个下人啊，错，请不要叫我下人，我是一等下人。对，编号9527，大家直呼号码就可以。是是是啊。哦，我的名字非常简单，既然是个马夫嘛，萨其马。萨其马，哇，真好吃啊，看着长肉啊。三天前呢，我在府上发布了告示，请各位才子来到我的府上参与诗会啊。庆奢24年1月7日，晚上7点将举行曲水流觞诗会，请全府上下准备2道诗会的题目参与诗会。诗会席位将由抽签随机决定。我已准备好号码球，届时我将当众依次在号码球上写下1至7的数字后，逐个将编好号的号码球放入事先准备好的抽签箱内。本人最后一个抽签，全部抽签结束后，诗会正式开始。真才子庆奢24年1月4日。好，好，就这么一个告示，昨天晚上我教了他一晚上才会念呀。哇，你这萨其马真的是好厉害啊！主人，不错不错，今天发挥可以啊，感谢感谢。没给下人丢脸，没给下人丢脸，你在干嘛？你说大胆，他是个萨其马，听这个名字就感觉上不了桌子这个人啊。刚刚大家都已经抽完签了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依次出题进行作诗。好啊，各位公子好。哦。哇！哦哟。你看见没有，他带着2片腮红来啦。我是沏茶。哇，好美哦。 So great。 什么鬼？才子们好。才子好。哇，大美妞。你好。各位公子好，我是甄府上的丫鬟，叫做沏茶。不要在曲水流觞里面吐。萨其马怎么回事？请淡定一点，不要太甜啊。今天呢，我是不会作诗的，但是我是府上很厉害的茶艺师，号称沏杯茶。哎，是个好茶。哎，你这个嘴怎么弄的？是1、2、3。对了，沏茶，你可以用旁边的几墨记下我们所。几墨是什么东西？你可以用旁边的笔墨记下我们所出的题目。辛苦了。好的，老爷。背后几墨？几墨？年轻人，好自为之，好自为之。那大家请坐吧。哎呦，现在是诗兴大发是等不了了，什么时候开始啊？先由本书童来打个样。我出的题目是文韬武略。哦。还有南北往事。哦。南北往事。好。下面到谁？张公子吧。我出的题是西域神犬。与一个厨子。那么我出的题第一个字非常之深刻，只有一个字儿，我。是不一样的烟火。对对对啊，好了，有深意。第二个更加是我们的好朋友，他这个诗名字叫做新城。我新城，小玲。这是我。来来来，萨其马。萨其马也可以吧。哇，你看这个样子，这是怎么了？哎呦我天！哎，静电，你看那裤子湿的。
暴露了我里面有一条纯羊毛的秋裤，我电死你了！三千八好会发电呀，哇！它是一个发电厂啊。敌人也准备了两道题目啊，不才，请各位指教。好好好啊！第一道题，名叫如何封神？如何封神？第二个题目。封神又如何呢？凡学萨凡萨凡子、哎、我个人认为第二个题目对各位可能稍稍有些碾压。谢谢各位凡尔萨，可以了，那边那位少女毛衣都织好了，咱们快一点吧，她半天了，她已经，因为她不知道记哪个，太烦人了。哎呀，这位题目一出，让我的题目黯然失色。我出的题目非常的一般般，第一题叫做一般般的酒。第二题希望大家好好发挥，因为有可能会红，叫做栀子花。谢谢大家。栀子花开没开、啊、你写的好就会开、啊、他写的好就会 开, 就会开、啊、好了开开了。好，来到新朋友来，有一个是以家人之名哦、okay、还有一个叫青梅竹马。哎呀、哦、说的就是我和大才子。大老师大老师，那最后我出的题呢，就是神仙眷侣，还能留到出题之后呢。是的，是的。神仙眷侣，还有一个年纪轻轻就成名。七茶，你是否都已把我们的题目记好？呀，七茶好可爱、啊哎！小心，小心，小心。是的，真公子。刚才那个动作有意义吗？我就想问一下。那么大家都已经明白规则了吗？明白了，明白了，明白了。啊！哈哈哈哈，好事啊！哇！哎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好事啊，好事啊！好好好，厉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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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事，好事，好事，好事。书童，我们请出宫吗？哎哎，我正有此意。哦哦，终于轮到我们家老爷了！哎呀，现在呢，就该让我去作诗了。哎，哎呦！怎么回事？你们烛火没续费吧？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发生了什么？怎么我们一出宫回来，现在就黑了呢？真才子，府中烛火为何熄灭？速速派人将烛火点上。莫慌莫慌，幸亏我父亲告诉我，行走江湖要多准备一些工具，就容我将我家的传家之宝夜明珠。来为大家照亮，你搞这么亮哦！夜明珠，哎呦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！你家是什么背景啊？哎呀，这呀，你想拥有这样一套房子吗？面朝大海，春暖花开，快递直达，能叫外卖。 M 市天空公寓就是您梦想中的家，原价800万的房子现在只要400万，
是的，你没有听错，不要800000，不要600000，只要400000。上次抢不过，这次别错过。哦，汤米，哇，你看，市长，这就是我的家，天空公寓，这是整个城市最壮观的一处建筑。你看，大海、沙滩、椰子树，有没有觉得空气都比别的地方好一些呢？是不是？太羡慕了。来，让我们进去。哦，对了，这个房子都没有楼梯，它是纯电梯式的住宅，一梯两户，好吗？来来来，你自己拿一个这个介绍资料了解一下，好不好？一次性付款400万，你看它是从800万慢慢降下来的。那我也买不起啊。哦，对了，因为我们 MGQ 杂志呢会给我们签约的顶级模特呢会租一个，你可以加加油，成为我们的顶级模特，或者娶一个顶级模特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啊，哎，可以了，好，来，走吧，我们上电梯。哇，这就是超豪华电梯。Tommy， 按下电梯，我们家在顶楼。哦，我可以去参观您的房子是吗？没问题的。我按这个。它这个电梯你看两边都有门，这左边一户右边一户，但是到了我们那个顶层呢，你左边右边进都可以，因为不好意思，左右两户我都买下来了，都是我家。不愧是你。好吧，46楼到了。哎，怎么停在46楼了呀？46楼不是顶层吗？ T 层是顶层，就是 top 的意思。哦，您的，所以你看46楼都是我了，与众不同。怎么这么大音乐声啊？这什么声音？这边这么晚了还放这么大音乐声，扰民啊，这是打扰我们社长休息。哎，而且这个房子你看以前是封住的啊，那它应该没有人住啊。哇，天哪，不行不行，这，我找物业吧。物业拿了备用钥匙。喂，物业你好，我是 T 层，就是顶层的何社长。怎么那么吵啊？您那您说什么？何社长 ，T 层的住户。您在哪儿呢，何社长？我刚才经过46楼的时候，这里非常的吵，然后呢门又是被封住的，你有没有备用钥匙拿过来一下？你先来4601吧。哎呀，我尊敬的何社长，你看看。哎呀，尊敬的何社长。您哦，您回来了。你不是萨时装吗？我是萨时装啊。你怎么拿着物业的手机呢？搞兼职。我现在是在物业啊，我就在咱们这个天空公寓当物业管家。哦，杂志社现在还在呀？在呀。我去年就卖出2本杂志，您买了1本，您太太买了1本。够了，我们杂志社不是靠销量的好吗？我们杂志社有没有钥匙？打开一下吧。实在抱歉，我刚才接到您的电话，对啊，我赶紧去拿备用钥匙。是啊，但是不在。那您这么魁梧，您踹一脚。好，你上来。哎呀，老哥，往上一点，汤米，行吧你，大哥。哦。Cool。这个。怎么这么乱？对呀，这屋里怎么这么乱呢？哎呀！哈！哈！怎么了？这我的天哪！又出现一起！又出现一起！为什么说又？
有一些故事，可能您这段时间没有回来，不知道。因为我跟我Tommy，我们两个最近在参加全球的，不是全球的时装周。哎呦，我们去了很长时间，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俩今天可以当侦探的原因。全球的时装周是皮蛋瘦肉之后啊，还是白周？就是周，全球的时装周 week。哦，我已经离开时尚界太久了，你们那些破事儿我都已经不管了。真的很唏嘘啊。对，因为我现在人生有更高的境界和追求。那这样，天天穿着衣服到处走。物业，物业有什么意义呢？物业，物业是吧？物业，他是谁？这就是住在，哎，他不住这屋哎。4601啊，他住4602，对门。他是你们 MGQ 的签约模特啊。哦，原来是真模特呀。这房间里有不干净的东西，这房间里有不干净的东西纠缠我，你不要纠缠我。我用什么办法砸他都没用。不可能，你砸我一下我就。哎，这里有一片钥匙耶。4601的备用钥匙在这儿，这不就是我们物业的那个备用钥匙吗？你知道这是什么意思吗？嗯，让侦探为你分析一下。嗯，他人坐在这儿，门从里面反锁，唯一的一把备用钥匙在房间里面，说明，他是自杀。下班，走，走，回去吃火锅。这个说明这个凶手想把它造成一个自杀，而且他做成了一个密室。去吧，去把那个其他的朋友叫上来。您确定都要叫来吗？都叫来，好不好？这会儿都大半夜了，快快快快去，快快去快去快去！本来以为躲开您了，真是又在这撞了。都起床了啊！起床了啊！起床起床了啊！半夜啊，何社长要接见你们。本栋楼最大的业主回来了啊！他是之前是怎么在时尚行业很工作的？这么大声儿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发生了什么事儿？这边进，这边进，对，这边进。啊？怎么？有人死了？又发生了？又发生灵异事件了？为什么要说又？先进来吧，先进来吧，先进来吧。我怕，怕呀！来，我抓着你的手。你是不是要补妆呀？我抓你的手进来，你看他都不怕。他说他要给他补妆，让他美美的走。先进来，先进来。社长，我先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 MGQ 的新进员工，美妆部的，郭美妆。郭美妆啊，有这么有好人，你呢？你干嘛？我是楼下卖包子的。哦，那没你的事，你回去吧。我不是，我在这公寓住的。哦。你卖包子在这公寓住400万一套啊，租的，跟他合租，他是我未婚妻。又有人来了。呀呀呀呀呀呀！他这酒醒半天了，这怎么又发生了灵异自杀案呢？你为什么要说又？社长你好，哎，我怎么觉得那么少眼熟？我是 MGQ 的员工陈秘书。不对呀，之前我那上任社长是你干掉的，对不对？那是魏秘书，我是他的弟弟陈秘书。我说呢，这是个门啊，这是个门，这是个门，你还看不到？现在能看到，这是。怎么又有灵异自杀？你还没看到呢。他是真看不到。你是闻到了吧？姐姐。啊？姐姐。怎么是你？姐姐。
谢谢。这个表演方式在第二季之后我们就不用了。他刚来，刚来，再来，可以了。新生，你再换一个，你要么就再走心，要么就再浮夸。Action， 姐姐，啊，走心的来了，来了。怎么是你？姐姐。OK， 来。你是谁啊？我叫新前台，但是大家都不叫我新前台，叫什么？叫你什么？大家叫我玉草。玉草因为我变得更强。玉中之草。对，我以为在我们社长面前说是玉草。真的。哎呀，你轻点啊，疼！哎呀，啊，对，就这啊，哦，这手法真是不错。嗯，一个中搓澡服务已到点，编号9527，请下钟。我怎么还是927啊？我这角色跳不出来了是吗？谢谢，感谢。怎么样，这位客人？哎，非常好，辛苦您。对我的手法您还满意吗？非常满意，谢谢。好的，您的年卡快到期了，要不再续个20年？你都说了一个小时了，我说了不续，回头再说。续一下。北京时间24点整，本温泉营业时间已经结束。好的。愿我们的温泉洗去了您一身疲惫，祝您晚安。行，那就改天再见。你干什么呢？哎呀，他弹得太好了。什么弹得太好？走开！你以为就你会啊？啊？老公，你也会弹钢琴吗？开玩笑，你以为你老公只会搓澡吗？那快，给我表演一个，我都没看过。这位大哥，给兄弟个机会，在我婆娘面前让我也露一手。都12点了，你还在弹琴，你一定也有说不出来的心里话，只能靠青春才能表达吧？啊，看着啊。好的。像他这么弹琴的，太普通。要什么谱子？搓澡工弹琴都是这么弹。哇，好帅呀！看到了莫扎特转世。哇，真的会！太帅了！来，坐。迎来各位客官，看过来。哎呀！浪子回头金不换，我是人间大彩蛋，人间徒留再遗憾，保你10年赚2万。这就是我今天卖的彩蛋，各位上眼看一看。卖了一晚上了，还没卖出去，太难过。看看您这个，你是不是也想对生活按下暂停键？哇，不会这样。看看您的，看看这位客官。哎呀！蛋碎人亡，怎么能够这样啊？这位。不要把鸡蛋放在同一个篮子里。
欢迎欢迎啊，云座侠先生。这个呢，就是我们忘忧小镇的宣传单，您看一看。哎，我看，忘忧镇依山面海，以温泉闻名。没错，镇上有一个烦恼油桶，就是这个了。哦，就它是吧？对对对，这个是非常有名的景点，这个是我们非常有名的，叫做忘忧杂货铺。您看我们这个街道上的灯笼啊，哎，错落有致，有点意思。您考虑投资我们这个忘忧小镇啊，绝对是明智之举。哎呦，这是哪儿呀？这么气派。这个就是我经营的八星级的温泉假日酒店，地段非常的繁华啊，装修非常的豪华啊，享受非常的奢华。哎，看得出来。洗完以后呢，皮肤非常的光滑。我试试，我试试。哟，来客人了。你两位，你两位，不好意思，你们要干嘛？因为我们这儿大部分地方都倒阳了。啊，我是老板。您是哪儿的老板呀？我是这个温泉酒店的老板。哦，您是我们酒店的老板呀？哦，老板好。我给大家介绍一下啊，这个是我们的运作夏先生，就是他专门运作我们的这个给大家运作运作运作一下。哦哦，夏先生，这个是我们金牌的搓澡师。老板，见人往哪儿搓？见人就想搓。最重要的，我们的每一个这个汗蒸房啊，都有一个非常非常响亮的名字。这个就是我们的真心英雄房。我带您到里面看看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好吧。我看看这个真心英雄房到底长啥样。哎，这怎么灯都关了呀？有点黑呀。我把这个灯推开给您看看啊。好嘞，推。真心英雄房啊，行。这怎么还有人在这睡着呢？哎，这不是甄老板吗？哎呦，哎，老甄，别在这睡了，起来吧，回家睡去。陈老板，以我多年的从商经验的这个嗅觉，以及我对人体的了解，我觉得他应该不是睡着了，而是死了。出大事了！出什么事了？我们那个甄老板啊，他在这里凉了。就这位，老板，哎呀，回我去。西图瓦21年，狂风呼啸，大雪纷飞。作为一个母系氏族的原始部落，西图瓦部落迎来了艰难的寒冬与饥荒。部落中女人拥有至高无上的地位，男人则需要在冰天雪地中拼命寻找食物，期盼着早日挺过这难挨的冬日。好耐冇翻来老家啦，咩感想啊？唉，其实啦，有啲唏嘘嘅。唏嘘乜嘢啊？毕竟我哋当年系俾人卖走嘅。呢个系我嘅高光时刻嚟噶，好多人想买买唔得噶。哦，即系三生有幸啊！三生有幸，老天爷啊，多谢多谢晒啊！终于套你呢个老婆啦，终于可以跑晒啦。不，哇，火咁危险嘅嘢，点解出现在广场呢？这个他们是怎么把火保存起来的？对呀，好厉害啊！好厉害呀！今天我们终于回到故乡，哦，西图瓦部落守则，给大家念一念，大家学习一下我们以前生活的部落的相关守则。第一，首领特权，首领负责在家看管和分配食物，非特殊情况不会外出。看到首领白木雕，要180度鞠躬并留下祝福。二，继承规则，首领由生女儿最多的女人继承，除非上一任首领另有指定。也就是说，这个是属于法定继承，
这个是属于遗嘱继承，除非有遗嘱继承，否则按照法定继承，谁生的女儿最多，这个女人就是第一顺位继承人。品行不端之人不能做首领，所以这里有一个排他的条款，我的概念还基本准确吧？很准确，很准确。三，男女权利，女人比男人大，男人听女人话，女人可以用食物来交换男人。嗨，三根玉米，三根玉米，我就只值三根玉米。婚配规则，这个就更好玩了。部落实行一妻一夫制，未婚男人不能拒绝嫁给首领。工作安排，女人负责摘果子、缝兽皮，除首领之外，男人负责打猎。如果所有男人都没有打到猎，那男人就都分不到食物。所以男人是一个团结协作的这么一个关系。哎，这什么声音？那像是感觉好像是什么东西从树上掉下来之后砸到了地面。对对，声音好像是从真首领首领家里发出的。对对对，我们去看一下。哥走。首领，首领，首领，祖奶奶，祖奶，我们要确认一下，首领已经归西了。先按照规则，180度，来，一二三，开始。我天，你别成为下一个受害者。首领一路好走，一路好走。哎呦，怎么会出现这种事情？我们刚刚回到这里，就目睹了这样的惨状。哎，我看后面这里有塌了很多木头，这会不会就是刚才我们听到的声音？有可能。可能凶手行凶之后就踩塌这些木头，从窗户翻出去了。也有可能。我们先保护现场，不要触碰。你等一下，干什么呢？我看一下，怎么发生什么了？啊！郑首领，这位大姑娘，郑首领 ，Action！ 你干嘛？他怎么不动了？死了？他怎么走了呢？他不能走啊！他，首领！这段戏够了，准备了多久？这段戏？首领。出什么事儿了？出什么事儿了？小刘走了呀！你的毛！快快让开！我要给首领鞠一躬，180度，180度，走好，首领。我来了。大家好呀！哦，又来了一位，哎，我来了，首领。你是负责打鸣的吧，在部落里？鞠躬，鞠躬，鞠躬。180度，180度。天呀，天呀！本来约好了你要找我烫头，没想到你的生命却到了头。我的天呀，为什么会这样？又来一个，又来一个！快来，快来！不会吧？这边，这边，这边！哎呦，我的天！软度真不错。天一家的，这位，还认得我吗？还认得我吗？什么？真晦气！你用三根玉米棒把我换走的，你还记得吗？这个不行的男人，哎呀，还有这个也是不行的男人。我们的故事慢慢再说。
这是一个人的声音吗？多年没有见到你了，萨尔啊！哇哇哇！阿里郎，好久没有见到你，阿里郎！我首领！哇！那大了！这个够了，没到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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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呦哎呦，我确实筋比较硬，哎呦，这段好累，费嗓子，你们这一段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welcome to my party tonight. 今天是我们致敬电影《在逃公主》的蒙面舞会。现在是晚上9点钟，有不干净的东西混进来了。朋友们，欢迎你进入到这个最迷人的世界，让我们快乐地舞蹈起来。Music, music.都上牛了还。哇，这高跟鞋。这怎么混进来这个蓝衣服的？是不是没有想到音乐还不够？假装有音乐，还没完呢，还没完。好，往后，往后来，对，来，准备啊，好，来。来人呐，真影后死了。什么声音啊？什么声音？来人呐，来人呐，真影后死了。谁什么人？真影后死了。什么情况？二楼的朋友快点下来。我的天哪，好像有点不妙呀，楼下为什么躺着一个人？好喘啊，走了好长的台阶。辛苦了，好喘啊。怎么回事？哦，What?
是哪儿啊？啊，头痛。我是谁啊？我怎么会在这儿？我怎么什么都记不起来了？哇，怎么这么多人？这是谁？嘿，醒醒醒醒醒！醒醒醒醒醒醒！你谁啊？我不记得我是谁了。你谁啊？我叫淘宝镖。他们是谁啊？怎么躺了那么多人？这是哪儿啊？你知道吗？不知道。头好痛。那把他们拍醒。行，走。舒服舒服舒服，会会，我呀，怎么谁在咬我？啊，怎么了？这是什么地方啊？怎么这么大烟味啊？这个人怎么回事？这些人都是谁啊？我赶紧叫起来啊！叫不醒，我这拍是拍不醒的。你拿一桶冷水，给我加点戏，快！哎呦！我打死也不会说的，是你们继续折磨我吧。啊，跟进啊！你谁啊？我不知道啊，这发生了啥呀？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啊。哎，那边还有三个人，他们三说不定知道，我们把他们叫醒吗？先叫这个前面这个衣冠楚楚的这一位，好不好？哎，哎，这样是叫不醒我的。需要公主的英文。啊，这是哪儿啊？哇 ，F4。哦。F4，我们这不是黑衣人吗？哦，我也挺不错的。你真的？我骑猛了，对呀，骑猛了，我也骑猛了，一样啊。哎，你看那儿，哇哦，怎么了？这个叫做座椅怪，它长得跟座椅一模一样。快起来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！啊，开始了，开始了，怎么了？开始了，开始了，开始了！我怎么了？你们是谁？别碰我，别过来！没人打算过去。你是谁啊？我是谁？你是谁？我是谁？我们人人能点对。Who am I？ 我的天哪，座椅醒了。安静。哇哇哇！哦，哎，这个好，这个好，这个好，哇，这个我们欣赏一下，好美，好美，嗯。宝宝，宝宝。颁给你本届百花奖，谢谢你的表演，感谢你的参与，百花女演员，年度女演员，百花，谢谢谢谢谢谢大家，谢谢 MTV， 谢谢啊。这是哪儿啊？是哪儿啊？律师事务所 ，Dream 律师事务所。大家看一下衣服里有没有牌呗。哎，我兜里好像有一个，我好像也有一个，我有一个工作证。啥工作证？后边写的是姓名，实习生，大实习，大实习，何实习？假实习，期实习，哎，金实习。去律师事务所，我也是实习生。大实习，大家都是实习是吧？你这么大年纪还在实习啊？那你会那个？和无限权益合伙人，你了？哎呦，萨创始合伙人，天使股投资人大子老板啊！
哇，他的字儿多哎，只有他有照片是吗？超高定，他是 BOSS 真私人保镖，入职时间2021年2月11号。啊，我今天才入职，我们就暂且先用自己的这个身上的牌来称呼吧，好不好？现在的时间是10:40。我想问一下，大家记不记得我们为什么会在这儿？我不记得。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我们为什么会晕？主要是，一点线索都没有。我们先从这逃出去。我觉得可能上一期有一个编剧不是说头秃，后来怎么样了？对。一个被剧本压垮的名侦编剧，这个人我希望我们为他默哀一分钟。可能他这期没写本儿，这已经是即兴喜剧，对不对？ Freestyle。那这样好了，我出来认，我杀的。下班。哎，大家看见没有？这儿有个鼓，我打退场鼓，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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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咚，我们走了，我走了，我走了。我觉得我们先最重要找一个地方能出去的。找一下，哎，这有个门，这门打得开吗？锁住了。哎，因不明气体触发安保系统，本大门已自动关闭，就是我们是出不去的，所以我们只能往里面探。不明气体就是我们可能刚才导致我们出现这种情况的东西。我想问一下，为什么你能比我们行得早啊？哦，因为我戴着口罩，所以我可能醒得比大家要早一点点。我们就找一下，是不是有没有什么能逃出去的线索之类的？啊，走走 ，Let's go，Let's go。朋友们，有重大的发现。是谁呢？律师界变天了、啊、，BOSS 真继承了 Jim 律师事务所，坐上律师界头把交椅。也没必要说这么使劲吧。Jim 律师事务所，简称 D 所，是一所创立时间过百年的律师事务所，也是国内顶尖律所圈子盲圈所中认可第一位的律所。坐落在安城的他，绝对是独一无二的安城之光。可以说安城里每个有梦想的人都希望自己或者自己的孩子能够拿到 D 所的 offer 啊，所谓令人心动的中 offer。 我好像有一点记忆，我也想起来了，我想到我当时对面好像坐的就是你，假想敌。Dream Offer 在 M 城就像是一个金字的招牌，也是一个超 S 级的通行证。它意味着能够享用最顶级的餐厅，住最顶级的楼盘，过最顶级的高贵生活。总之，能够进入 T 所工作，就代表人生已经登上了巅峰。所以我们都巅峰了。巅峰了，是我们六个里面选吗？想要进入 D 所，只有一个办法。那就是要入选我们的 Dream 计划，简称 D 计划。D 计划呢，每年都会在众多的应届生中啊选出六个人。嗯，这六个人会在顶级律师 D 导师的指导下，进入 D 所进行为期一年的实习。当然，在实习期最重要的事情就是要出色的完成 D 所发布的实习生任务，才能够拿到真正的 Dream Offer。BOSS 真行为处事啊极其的谨慎，进出皆有一个贴身的保镖。保镖。一个人在办公室办公的时候呢，办公室门反锁，任何人不得擅入，可见其安保之严密啊。那我们去找 BOSS 真吧，问问他怎么回事。好啊。这有好几个房间，我们要不要过来看一下？哦，我们先看一眼，先看一眼。这有个素六黄实习生，有黄白。这有素六蓝，素六红里面是。黄蓝白红，这里还有，各位实习生，这里还有紫跟绿的两个房间。哦，素六紫跟素六绿，这一期每个人都不知道自己是谁，在哪屋。我们是颜色。哦，我们要猜谁是谁。精彩了，各位亲爱的朋友们，亲爱的明星大侦探的观众朋友们，本期可能会用到纸和笔，要做小笔记的好吗？用纸和笔啊。好，来。哦。这个素六是不是有口音的？是塑料的意思。说素六，素六绿，塑料蓝，素六紫。我找到 BOSS 的办公室了。反锁了。
老板不会也晕了吧？ boss 在吗？踹吧，不行了不行了，赶紧踹。果然是保镖。老板，2026年，已经出道12年的宇宙天团 NZND 依旧活跃于娱乐圈，书写无数乐坛传奇。近日，组合成员何美男和丧微笑对外宣布，将全力打造二代团 NBCS。消息一出，轰动整个娱乐圈，选手汹涌，粉丝当道。演唱会上，比赛正如火如荼的进行，所以接下来就是由周果子为我们带来这首非常动听的歌曲《天堂岛之歌》。天呀，9点了，天堂岛之歌，周果子我来啦！哇，周果子，周果子，哎，怎么停电了？哎，高音姐姐，估计咱等一会儿。还差多长时间？一会儿我听不着了。哎，哦，好了好了好了，快快走。这是哪个房间？怎么一股烟冒出来？怎么这么大烟呢？我看看。哇，好大的火呀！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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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什么情况呀？这个房间，那个地上是不是有个人？看看，这有个哦，一具尸体。这是谁？身份证。哦，金花。这是金花吗？这就是金花。我的天呀！为什么？怎么会发生这样的事情？我跟你说，我今天一定要给金花报仇，这件事情绝对没有这么简单。你快去把嫌疑人都给我带过来。得令，让我去看看。金花，怨我那么惨呀！各位嘉宾，不好意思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现场出了一点状况，我们现在必须要停止录制。是谁对你下了这种狠手？哎，你谁呀？你谁呀？我这儿保安啊。您这是干嘛？我什么都不知道啊，我什么都不……这行。你先别走，你别走，你别走。我走了，我走了，走。别走，你别走。我走了，我走了，走。你来了就不能走了。没有什么事儿，我就是一个小保安，我这么点一个保安，我受不起这事儿，我受不了。你的声音非常的耳熟，来来来。这个是我的一个多年的好友。烧成这样你都认识啊？对，有身份证。金花。啊，你怎么知道他是金花？这里有他的身份证。啊，刚才还不在那主持呢吗？大家好，我是 NDCC 的宇宙全球后援会会长金花。哎，我美男，
金花死了。对，这不炸金花了吗？哎呀，炸金花，炸金花，金花被炸了，炸金花，炸金花。嗯，哇，那个美男啊，咱们还得快点，那观众做好准备，做好准备，特别惊悚，做好准备，没见过这样的。高音，你的节目不是下半场吗？快点，你看这个。我知道了，啊，一定是你放的火芳心纵火犯，不对，一定是你。我的芳心纵火犯是越烧越漂亮，不会烧成这副德行的。哎呀，固定节目又开始，特别吓人。哎哎，让他看一眼，让他看一眼，让他看一眼。我的妈呀！什么情况？怎么这么黑啊？这块？哎呀，还有来来来来来来，还有。哎，你们俩怎么同一个衣服啊？你是谁呀、啊？我是场工。你是场工啊？哦，我是保安，保安。咱俩不是一部门的。高音杰杰。哎，运气来了。对，我找到了两个可疑的人，他就是哎，你在这儿。还有你，哎，为什么我就可疑了？特别可疑，就你俩戴口罩，能不可疑吗？孩子们，哇，这屋里怎么跟地铁似的，这么多人呢？这屋里人越来越多。那这样必须要摘下口罩，让我们看看你们到底长什么样了。《盲城》一度是精致和摩登的代名词，是盲国的战略要地，也是开放的贸易中心。然而这一切都在盲国八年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。甲国的大举入侵撕裂了盲城繁华下的和平，盲城上下浴血奋战，终因寡不敌众彻底沦陷，号称不夜城的盲城顿时竟成了黑暗世界。两年时间一晃而过，甲国攻城略地，盲国危在旦夕。而在这动荡不堪的时局下，盲城大饭店成为了孤岛中难得的一方净土，依稀可见盲城昔日风光。十六国混血，环游世界秘密寻找各类奇案的大名鼎鼎勋侦探。你也是来自好国的？啊，是是 是, 是。那这几天就交付给你，交给好嘞，靠你了。哎，别，我是这个甲国军方特意安排过来在这等您的周翻译。哎，知道了。最近盲城局势特别的乱，怎么乱了？自打这个甲国入侵以来啊，两军交战，外面都打成一锅粥了。我们的盲城大饭店呢，一直以来都是乱世当中的一方净土。其实不管外面多乱呢，平日里都是扰不到里面去的，里面都还是高朋满座。但是最近呢，我听闻这个盲城大饭店也出了点事情，所以出事了，封锁了，封锁令在哪？让我看一看。侦探，请过目。今日盲城大饭店的客人在饭店内丢失了价值连城的甲国珍宝。不知是何人所为，特此封锁该饭店。甲国军方将对饭店内人员进行搜查，找到珍宝前，饭店内任何人不得进出，所有人需将身上携带的危险物品上交，待饭店解除封锁后归还。甲国军方，芒果十年三月三日。看来是发生了一起珠宝盗窃案。
但你不用担心，我这儿呢有全场通行证，通行证。但是我现在我没带，我们上那边取一下，我们取完之后我们就进去看一看，一探究竟啊。谢谢各位戏友，今儿个我和二月呢没有对外售票，只是因为被困在这儿，所以给大家伙解个闷儿，大家也就别往上扔东西了。说的就是你啊，萨参谋，你扔点值钱的，你扔几个橘子算几个意思呀？扔几个算几个意思？我这个表演呢是已经结束了，但是在座的各位如果有雅兴，你也可以唱上一嗓子。谁能唱得过您啊，二月？没问题的，来来来，再给大家唱一首。哎，值钱的我扔点儿。哎呦，值钱的我这儿有。哎呀，小黄鱼儿。哎呀，不用了，不用了，二月。哎，来着。不用，不用，不用了，不用了，不用了。哎，哎呀，小意思，小意思。哎，你不用，我用。来来来，哎呀，不用了，不用。您再扔一个，我能直接套脖子上，套圈是吧？哎，哎。来，萨参谋，您既然上来了，你就唱一曲。来来来来，来一曲。萨参谋，来一句吧。既然如此，大家如果不嫌弃的话，嫌弃，嫌弃，嫌弃也得听啊。嫌弃也是嫌弃。我给大家来一段，发生在东北白山黑水间的英雄往事。传令汗，今日同饮。庆功酒，壮志未酬誓不休，来日方长显身手，大大大干洒热血写春秋。没完呢，后面还有。哇，哈哈哈哈，好嘞，好好好。现在这个时局啊，我觉得有心情能唱一嗓子的都是英雄好汉。我觉得这一位啊，看起来非常气宇轩昂，虽然穿的不贵，穿的不贵，但气质非常的高贵，是吧？来来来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您这十三响少几响，那一刀来给大家唱一曲。萨参谋刚才唱的真是不错，谢谢二月，对我来讲小意思，洒洒水。唱一个我的成名曲吧，好不好？好。家人少熬年，其实种下的酒精。要你人世共并肩。哦，不错不错。哇，这这，哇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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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，好。哎，脸色不好看了，脸色不好看了。为啥？因为比他刚才的表演精彩啊！哎。别着急，别着急，不管外面再有多乱，起码在我的饭店里大家都是安全的。可是我刚才听到这声音好像就是从饭店里传出来的吧。啊，哇哇哇哇哇。嗯，
来了两个名模。刚才我听见砰的一声，是什么声啊？哎，不是跟我讲的这场只有我穿大衣吗？对，只有坐，不是只有我穿大衣。坐，你把大衣给我脱了。坐呀，谁让穿大衣的？哎，他脱了比你帅，怎么办？你好，我是这里的老板娘，我叫荣十三姨。哦，你好，你好。对。为什么这儿不开灯呢？现在战乱时期嘛，经常是会停电的。那今天7点钟停电以后，大家就不得不点蜡烛，跟往常一样。哦，这儿停电了。二位是？我进行一下自我介绍啊，我就是有16国血统。走哪儿哪儿都不太平，号称人间乌鸦的勋侦探。您的报一下，您16国都哪16国的血混血？我也想听，我也想知道。A B C D E F G H I J K L M N， 那是26。今天我来到这儿，想必这儿一定有大事发生。刚才听到噼啪那个声音，听到了吗？听到了。我们现在赶快去看看在哪儿，就在那儿吧。从那边好像听到了玻璃破碎的声音。周翻译，哎，带我去。好，请。走路一阵风。这门我打不开呀，周翻译，帮我撞开它。哎呀，让我这种粗人来吧。提刀，你看看。我看看。我看看。萨塔梦，萨塔梦想踹门很久了。那我先离远点。萨塔梦，你要注意啊，别受伤哦。拿头顶，头铁，头铁。钢丝头撞开了，哇呀呀呀呀呀！血溅五步。啊，来来来来来，走开走开，我这戏服齁贵的嘿。皮卡丘，炸！皮卡丘，炸！哇，没有成，我们要配合一下。配合一下。小心吧，真的，老师是真要这么，真的这么开吗？真的没这么。我给你扶着点的，扶着点。让开，你这真怕我下不来台了。让开，快点！哇哇哇哇！铁头功，头没事吧？哎呦！哎呦！有一双脚哎！哦！太真实了，都死了哎！这个游戏玩的简直，我们是卡在什么地方？怎么老过不去这一关？什么东西没发现？对啊，是不是有什么任务？哎，为什么勋侦探和周翻译跑那么快啊？这还不明显吗？谁后走谁买单。哎呦，困死我了！走吧走吧，睡觉吧。对，玩太累了，走走走，回去休息会儿。下次挑战一个36小时的。大家好，我是欧记者。今天我收到一个匿名短信，告诉我在
MG 三十年一月七号零点，在当场霸录的镜头有一个 MCT 沉浸式推理游戏馆，它这个地方今天会发生一件大事情。那现在时间快到了，我也正好到这个地方给大家看一下。这里是一个电梯，我倒是要看一下待会儿会发生什么事情。出了大事情，西小土老板 MC 沉浸式推理游戏馆。哦，这是老板。哦，被利器敲击了头部，怎么就死在电梯里了呢？你会在 MG 三十年一月七日零点死。哇，这个地方果然有蹊跷，可是这个电梯没有其他人。这个地方我没来过，但是我记得我有一个朋友，这两天他好像说来过这里，打电话找他一下。你终于接电话了，我打了半小时了，你在干嘛？我刚才一直在睡觉，然后把手机也调静音了，没接电话。因为我记得你前两天说在一个叫 MCD 的这个推理游戏馆玩游戏，我想问一下你现在还在这里吗？我现在就正好在八楼这个 MCD。 哦，真的吗？在这个电梯里面发生了一个命案，因为我也是刚到这里。你对这个地方了解吗？在你身边还有没有其他跟你一起玩游戏的人啊？啊，行，你说死了人是吧？那我赶紧。对对对对，你麻烦你把你那个身边的朋友都带下来吧。然后你们记住，不要走电梯，因为电梯现在走不了，你们走楼梯下来好吗？哦，行行，没问题，我现在把大家都叫下来。好的好的，谢谢，拜拜，一会儿见。哇，也是有点吓人的。好，哎，你好，哎，欧冒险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你来盲城旅游吗？欧冒险，你在叫我吗？你是不是认错人了？可是你不是何美男吗？哇！我可以抱你吗？哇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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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何美男吗？我不是何美男，我是何猜想。何猜想，白头发何猜想。萨萨，我是天才数学家的好朋友，我是一个平凡的数学老师。但你不是欧冒险吗？我是欧冒险，集才华与勇气于一身的奇女子，是一个极地探险的导游。不不不不不，我是欧记者啊。我是欧记者，我回国之后就一直做娱乐记者。那可能认错人，不好意思，你真的跟欧冒险长得一模一样。可是你跟我认识的何美男也一模一样啊。有缘吗？你认识这个人吗？认识，西小土体验馆的老板。他已经死了。在体验不同的表演方式。没错，死了。再来一看，死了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这位朋友。
等一下。假微笑吗？哎，你不是欧美人吗？那你是谁啊？我是撒霸王，你看这个能看出来。学生是干什么的？我们这是街头霸王。你看叫这个名字能是什么好东西？撒霸王。对。可是你真的很像撒微笑啊。你没有一个儿子叫白状元吗？我是 M 镇上的镇花。镇花啊，风华绝代了。好。没有，我不是欧美人，我是欧记者。先看一下这个这怎么了？就是死了。我刚刚提供了三个演技版本，你再提供另外三个。Action！ 谁中？六季了一样，对，一模一样哈。第二个那种害怕，害怕，就是因为有一个活生生的尸体，活生生的，活生生的，一个具体的尸体，害怕。三二一，走。Action！ 哇，可以可以可以。一时失志，不免怨叹；一时落魄，不免胆寒。白人，白人，走！白人呢？白人！哇！哇！哦！瑶瑶，好久不见。我不是 rap。我是保险，保险要不要？新出锅的保险。我是白保险。他刚管我叫何美男，管他叫撒微笑，管你叫白 rap， 但是我的故事里面他叫欧冒险，他说他不是。我的故事里他叫欧美人。你的故事里？我的故事是在王欧。他在乘风破浪。他正在。我的故事里他是那样。你的故事里他在乘风破浪，对不对？他是个姐姐。你怎么？我现在告诉你一下，这里有一个谁走了？你认识他吗？就是见过，但不认识。怎么了？大半夜。您好，请问您是哪位？我是荣门童。荣门童，对，我是霄云大酒店的门童。你认识他吗？他死了。哇，嘴唇微微触动，欲言又止，这个细节拿捏得特别好。应该比我们的关系会深一层。我知道他，因为我们老来这个 MCT 的玩游戏。因为他老杀他。他们说这个节目的特色就是有无头无，有容头容，两个情侣必有一匪。真的吗？有无头无，有容头容，有始有终，有始有终。就这一季从头杀到尾就是。出什么事儿了呀？呀，小瓦。小瓦，小瓦，他自己刚才在那憋，你知道吗？小瓦，都来呀！来 ，Kim Rock 没听见，来 ，Kim Rock， 来，走，走。这是小土吧？这是小瓦，哪有小瓦呀？小瓦是我编的。对啊，小土，你认识他是吗？呀，小欧，小欧，小欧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不要瞎编了。我找你找的好苦啊！刚才那个气死了，气死了，气死了！来，谢谢，我先等。Action！ 小土，往这看，怎么在这儿？往这看，发现他，发现他情绪转换。好，小欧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找你找的好苦，嘴角抽搐，来给点嘴角子抽搐。你为什么要？你还好吧？你为什么要找我？你认识我吗？你不认识我了。我是 MG 航空公司的技术总监，我姓魏。你认错人了吧？你认识的小欧不是我吧？
没事，当我们不存在，继续。对对对，继续，我看得挺投入的。要那种亮相。用我教你，应该。我不可能认错你，你化成灰我都认识。为什么要化成灰？你认识他吗？你跟他很熟是吗？不是，我们经常在他这玩游戏啊。都来了啊！哎，我的朋友，你好，欧记者，那个我是新场工，新场工你好。哎，我已经把所有的人都已经叫齐了。你刚才一直跟他们在玩游戏是吗？对对对，就是我们刚才大家都在一起玩游戏。对对。哇！哎呦！耶！哇！这次没死哎！果然是比第一次不好玩，36个小时就是不一样，精致多了。花同样的钱，玩三倍的时间，还没死，还没死，还没死。哎，谁在用谁买单？快，最后一组的买单。在现实生活中，青少年啊、未成年人啊，追星的比较多，他们甚至有的是有一些成瘾呐、啊。所以这样子的话呢，我觉得社会啊、家庭呐、啊，就要更多的引导，就鼓励这个青少年正常的、正确的追星，不要是盲目的成为，不要影响其学业，也不要对粉丝、家庭或者对明星啊、偶像造成伤害。现实生活中间，完美偶像是不存在的，因为每个人都不是十全十美的，都有或多或少的缺点。那么就是这里面也提示这些粉丝追星的时候，一方面要能够包容自己的偶像，另一个方面啊，更多的是要个性独立，有自己的主见，不要这个过多的或者是单一方面的盲目的去崇拜某些明星。偶像不是简单的去迎合粉丝，而是要啊，首先要做好自己，就是使自己的个性更加的完美啊，自己做得更加的优秀，这样子更多的吸引这个粉丝的关心和关爱。正确的追星呢，是应该从明星身上学习一些积极向上的品质，就是要让自己有所进步。但是错误的追星呢，就会让粉丝丧失自我，沉溺于一些疯狂的行为或者是成瘾的行为里面，然后就是可能造成一些对自己的一些伤害，或者对偶像的一些伤害。那么正确的追星呢，就是要适度，有所克制啊，就是要平衡追星，这是粉丝要学习的重点。人像视频会发光 ，Reno 探案心不慌。感谢幻彩人像视频 ，OPPO Reno 5系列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。美赞臣博瑞升级 AR 蛋白，智慧营养好吸收。感谢美赞臣博瑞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。要当名侦人，就到 M 城明星大侦探长沙旗舰店即将来袭。上微博参与明星大侦探话题讨论，说出你心中的 Top One 戏精成员。感谢特别合作媒体微博台网、微博综艺、首席合作新闻媒体新浪娱乐、新浪新闻、战略移动资讯平台、网易新闻、网易娱乐、网易谈心社、深度短视频合作平台抖音、新闻客户端合作澎湃新闻、凤凰新闻、界面新闻、一点资讯、Zucker。感谢特别合作智行、达达快送、有道词典、一代驾、映客、好看视频、WiFi 万能钥匙、闪萌、搜狗输入法、网媒支持、凤凰娱乐、腾讯娱乐、搜狐娱乐、中国青年网、北青网、环球网、国际在线、乾隆网、粉丝网、中国娱乐网、360娱乐、猫扑娱乐、红网、华声在线、新浪湖南、腾讯大虾网、大众网、亚洲娱乐网、熊猫娱乐、亚洲文娱、亚洲影视。